这是什么时候在啊？我来在这。你是谁？你是后来来救我的吼？我唔对，我未伤害你，我会报。对啊，有人救我，啊，伊人咧？有人无？有人无？ 真正会甲我保护，万一佫拄着歹人呢？我看还是今日算了吧。你。 你伫咧病院遐啦，阿嬷哦。原来我即马是伫恁家哦。啊啊啊啊！你哪会转来？是毋是迄个罗家峰送你转来？阿嬷，司机无啦哦，巴肚骨就枵的啦，暗道敢有饭头食啦？杜生的身体状况。 看起来也袂歹，敢是迄三条魂拢转来啊？嗯，啊，你敢袂认得我？啊，你就老，叫老阿婆无礼貌，我叫你阿嬷好啊。杜兄即马真有可能伫咧假笑，嘛有可能是三条魂。 真正会倒转来，既然到时安尼，我袂当搁再予伊作乱，我会赶紧下手为强。哎呦，班主真正就枵的啦，敢有物件通好食无？啊，有啦，啊，是讲你要食啥？啊，无杂菜面好无？杂菜面好啊，我上爱食杂菜面啊。<笑> 哇！你这杂菜面啊，真正足好食的，我等一下，敢会用搁加食一碗？啊，当然嘛会用的，你紧食吼。你的心若亲像即马这尼啊单纯，我感觉需要来做到这一步了。即马只有把你的肉身毁掉，咱阿哥的幸福才会有保障。 你就食较饱，食饱好酒咯，较袂去做妖怪。嗯。哇，这是啥？是乌豆仔酒啊！你较早上爱啉的啊！你讲这乌豆仔酒吼，会当补血。 面膜啊，对这个风湿啦、啊、关节啦、啊，拢足好诶。啊，你逐工拢冇啉，啊，你即摆吼，休遐尼啊久无啉，应该吼一定足怀念诶吼。哦，真好哦。安尼哦，我来啉看卖。嗯。啊，你哪会唔啉啦？怎啊怪怪诶？ 敢若有迄臭臭味，乌豆仔酒嘛本来就臭臭味啊！你家己佫讲的，这乌豆仔酒若是无臭臭味哦，哎，啉起来都无像乌豆仔酒啊哩。哦。
现在是要安怎啦？以前我可能有喜欢喝这黑豆酒啦，不过现在我不喜欢，我不想要喝。你以前每天都一定爱喝的，是怎样现在你不想要喝啦？我就跟你说我不爱喝啦，我不爱喝。你现在来赶紧给我喝下去，喝下去。你是安怎啦？我是该叫你饮一黑豆酒，奶奶，你哪能闪？你闪啥啦？我咧甲你讲，我就不爱饮这酒啊！你，这酒我都已经倒出来啊！我是要来要倒倒转去啦！来，你紧甲我饮。哎呀，老婆那边老鸡婆啦！哎呦，我不爱饮你这酒，你这偏偏爱我饮这。你若这杯酒饮落去哦，以后我袂阁逼你饮啊啦，紧的啦！啊，我咧甲你讲过啊，这酒我不爱饮啦。你若准讲我安尼先逼你的心。我的时阵，我心肝嘛是足艰苦的。我看我的时目睭金金，看你做歹代志，一再搁过一再，我拢无法度来阻挡你。不过后壁拢无法度收煞。我要趁钱嘛，时间还阁会付的，我着归去来收煞，我来做一弥补。哎呦，我唔知你咧讲啥啦，啊，不过你看起来足恐怖的，你，哎呀，你老鸡婆咧变成老古乌毛。我袂忍啦！你放心，你袂家己一个人孤孤单单离开，我会跟你斗阵去。我已经陪伴你一世人啊，我会当我继续陪伴你。你紧忍落，你紧忍落，你紧忍落去。你这黑头酒有毒体，你想要拿毒治疗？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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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啊！你做啥？妈！别吵我！别吵我了！别吵我了！你哪样？我到底要做啥？我一定要把这祸害处理掉，以在后患啦！妈！你们在哪做了？一定要将伊除掉，啊！若无以后，我唔找这机会，有这勇气啊无？妈！你调工的吼，今麦已经互你车车倒啊，你欢喜啊吼？你看。这老婆婆就恐怖的啦，伊是想要让我毒死啊！我无得罪伊啊，你较放心的，甲祖宗，你甲救我，去救我啦！免惊，无代志。你拄只爱食面对无？来，坐好，甲面食完吼。来，免惊。啊，来免惊，阮会啊甲阿妈顾好吼，免惊，紧吃。有影啊！阿嬷，我了解你的心情。啊，不过台人是犯法的，你哪会当安尼做啊？我今日安心做，我的心肝嘛是足疼的。恁阿公迄三条魂。对王德祖遐个身躯走出来，伊一定阁会走转伊个肉体。我若假使无紧采取行动，恐惊以后都袂赴。阿妈已经老啊，阿无我得为恁做啥物？我只是甲恁阿公做个撮走。阿妈。我不准你安尼讲，我嘛不准你离开我。我干那剩你一个亲人呢？你袂当安尼放我一个。讲草囡仔，你讲这是啥物话？你毋是家己一个，你还阁文了陪伴你伫身躯边啊？阿嬷，你明明知影我的意思。
阿嬷，为着我，你千万唔通再做戆代志啊！我的魂刚才回来一条，另外两条魂算不知道走到哪去了，都是这些人把我害的。现在我只能先隔空隔空，再想办法打打把另外两条魂收倒回来。我已经有针对江先生的脑部做了检查，目前都正常的。啊？正常？那呢？是安怎样啊？伊拢袂记伊较早所有代志咧，这可能昏迷伤久，产生了记忆的错乱。这恁家属爱继续陪伴伫伊身躯边，给伊一寡时间，可能就会恢复啊。那恁是还差不多偌久咧？这不一定的时间咧，毕竟身体若无啥物问题，就爱看病人家己的状况啊。那任务总算是完成啊！安尼说落来，就当办你甲子彤的婚礼安尼。阿哥，我的任务敢真正完成了？啊无咧，迄王军拢恢复正常啊，而且嘛顺利甲查某囝嫁出去，敢毋是？对啊，迄晴天的面色有变好，人嘛较有精神啊，迄毋就代表讲江道成的婚聘已经婚聘不散啊？将军。你安怎看？啊，不是讲江中林武病院请过了，都带走啊。到目前为止，拢找袂着人，嘛不知即摆状况安怎。而且，就算讲伊的爸先死啊，伊三条魂，嘛有可能附在别人身上。嗯，我的想法跟你同款。虽然江道成三条魂魄已经予你拍出文件的身份证了，啊，不过并无当场就昏飞撇散。所以讲，这件代志袂用讲已经完全结束啊，咱还是爱保持警觉性。嗯。啊，万不幸江道成三条魂，若是拢在江道成的身上啊，啊，以后无想道成要甲伊对抗啊，想甲食力啊，所以，我必须要继续修炼。啥货？你阁要继续去？啊不，梓潼就要继续等哦，就等到底当时啦。对啊，啊照你安尼讲，虽然讲这三条分撇，等到伊的肉身是有较歹对付啦，用不总比这三条分撇伫咧外口咧手拉手，唔知父亲伫咧啥物人身躯顶较好啦。啊，唔知父亲伫啥物人身躯顶，那么顶还得蒙尖，哎，我问哪个孙不就？爸妈，你莫烦恼这样子啦，我已经思考过啊。江道成这人吼，足小贪的啦。伊唔那求不输不败，佮求大富大贵，所以就算我三条分不动伊的肉身，也绝对有附在家中关系人的身上。安尼范围就加较小啊。将军讲了真对，一开始江道成伊就暗算要甲咱家所有的集团拢拆家了，所以唔那将军爱继续好好修炼，就连咱大家嘛爱开始注意身躯边的人。看是不是有什么人有奇怪所在？注意是注意啦，要唔过惊就惊，等咱发现的时阵，迄个去用负心的人都已经造成我都挽回的伤害啊！对对对，叶明姐啊，你神高的呢，敢讲连你嘛感应袂到？讲是有甲你讲过啊，我是偷耳塞啊，无遮厉害啦。哎，唔对呢，我听讲过，胡家峰迄个后生。就是丽萍姐啊，你替伊开天眼，伊唔才有法度甲迄个往昔的女朋友相识的啊。妈，开天眼是用法术，嘛是有时间限制啦。搁再讲，神魂甲过往的分别，嘛是有差别的。华杰，你有真认真在看阮爸哩？阿公，用我足希望用早日完成任务，都嘛足认真在看。好啦，因大囝，你专心去修炼啦。那么，你出来的代志是梓潼哦，都没你操烦。我知。行。来来来，别去我迄度啦。咱再行行，行啦。等你啊！哦，哎呦，都
要出门哦，是你要倒会出啦？即卖会当出？出头够济，行啦。